梅大姐，你帮我看看后面那几句话吧，我摸不透他写的是什么意思。后面还有一件事，我欺骗了你，这件大事一直压在我的心口，我一直觉得对不起你，我是个混蛋，大春。梅大姐，你说这能是什么事儿啊？你帮我分析分析，他是不是有什么大事儿瞒着我？从这儿，一直压在心头的大事儿。嗯，我告诉你，这人什么事都没有。啊，他就故意气你，他就是故意气你。你看，什么又找情人了，什么又离婚以后再跟你说了，他就是故意刺激你，让你跟他离婚。这是一好男人，你好好给我等着。你要是跟他离婚，我跟你说，你后悔来不及。我本来也没说要跟他离婚呢。好媳妇儿，真是好媳妇儿啊。大春儿，信我看过了，我知道你是故意刺激我，想让我提出离婚。就像你最后写的那样，你真是个混蛋。不过我就爱你这个混蛋，我不会和你离婚，也不会去找什么情人，我会安安分分地带着咱们的小王子在家里等你。还有七情六欲的欲字，你好好看看我是怎么写的。你在劳改队除了要好好劳动改造之外，还要好好学习文化，下次写信不许再有错别字，也不许再给我画圈了。永远爱你的旭。谢谢你，我在里面会好好努力。我爱你，小旭。吃点东西。阿姨，我不想吃。小旭，韭菜馅盒子你不吃啊？嗯，来，闻闻香吧。嗯，来，快坐起来，我扶着你啊。哦，来，哎，来，哎，哎，哎，哦，来，靠这儿，靠这儿。谢谢阿姨。你趁热吃吧，啊！阿姨，你坐下来跟我一起吃吧，啊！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吃韭菜烧心。阿姨，哎，那您吃？我那什么，我有大米饭、萝卜、炖粉条。那就多放点油啊！放不少呢，放不少。阿姨，哎，我还有点事儿，您坐下来。我有话要跟你说。哎，阿姨，啊，我跟你说，我拿你也不当外人，
有些话我就直说了吧，你也别怪我。我每天给您的菜钱虽然不多，但也是越掏越少了。我知道，我能觉出来。所以呢，上街买菜的时候，咱一定什么便宜买什么。像这些细菜吧，咱吃不起，咱就不买。菜钱能省就省吧。我知道。那什么，留着你下顿吃吧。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，我吃韭菜烧心。阿姨，我想跟您换点萝卜炖粉条。你看你说晚了一步，我都吃完了，吃完了。小旭，你想吃萝卜炖粉条啊？不是，我这就给你做去啊。阿姨，我不吃。阿姨，阿姨，您怎么吃这么快啊？我习惯了。那什么，我出去溜溜食啊。您怎么每天晚上都急三火四的出去啊？溜溜食，岁数大了吧，也不溜溜吧，晚上睡觉他胃不舒服。我出去。阿姨，您早点回来啊，天快黑了，别让我担心，我和孩子可都指望着你一个人呢。知道知道，我去了啊。哎，阿姨，早点回来。阿姨，为什么每天傍晚都急三火四的出去呢？哎，老太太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你糟蹋了可惜，你家穷不起了，天天来捡烂菜叶子，这不是糟蹋了可惜吗？你上那边扫去，上那边扫去，哪天我没给你收拾干净了，我啊，上那边啊。你看你给弄得乱七八糟的，我总得跟你后头收拾。我扫，一会儿我扫啊。哎，大娘，给你，哎，谢谢您了。哎，你看，好，好，那儿还有呢，嗯，那儿还有。哎，年点儿再减点儿，够一对儿就好了。刚包对韭菜馅盒子。哎哎，别抢，这是我的。阿姨，那什么，糟践了怪可惜的。来，给我。行了，阿姨，走吧，咱回家吧。哎，回家。不用。阿姨，我父母不在了，大春也父母双亡，现在才知道父母健在是件多么幸福的事儿。不说别的，有什么苦啊冤呢，跟父母说说，心里也好受些。父母不在有父母不在的好处。你像大春吧，要是有个娘还活着，还是个乡亲，不仅帮不上忙，不更给你们添乱吗？话是这么说，可是有老人在身边还是好啊。我真的特别想我妈，
是啊，要是你亲妈活着，能给你们帮不少忙呢。大春的妈要是活着也好啊。愁眉苦脸的干嘛呀？日子不还得过吗？你把自己哭坏了怎么办呢？饭也不吃了，你看你瘦成什么样了，成心把我急死。我告诉你啊，你不爱吃韭菜盒子吗？我今晚给你做韭菜盒子，你要吃不了八个我跟你没完。喂，是哪位啊？是郑有旭吗？哦，我是，你是谁啊？你听不出我是谁啊？我听不出你是谁，你是谁啊？猜不出来，你再仔细听听。我真的猜不出来，你就说你是谁吧。你要不说我挂了。哎哎哎，别挂别挂。郑有旭，你不是一直想知道谁给你送的画篮吗？对呀、啊。那个人就是我。刘总，不是，是送花篮的人。谢谢人家，送你十万块钱那个。你谢谢人家，说话说话呀。哦，喂，是我，那个，谢谢啊，那谢谢，请问你是哪位啊？你应该认识我。我认识你，刘总吧，刘总。那能告诉一下你的名字吗？见了面就知道了。郑有旭，咱们今天晚上见个面好吗？今天晚上？对，就是今天晚上。啊，今天晚上8点，我在上岛咖啡厅等你，不见不散。啊？喂，说什么？他说今天晚上要跟我见面。那得去呀。可我又不知道他是谁，又是在晚上，我害怕是坏人。不上岛咖啡吗？哦，上岛咖啡你怕什么呀？我怕他是不怀好心的人。那这不怀好心的坏人，他也不一定去那种地方。我跟你说吧，上岛咖啡不应该你害怕，为什么呢？门口有保安，他就是有什么歹心、坏人，他也不能把你怎么着。你别害怕。要不，梅大姐，你陪我一块儿去吧，啊？我和你一起去行。那你等我一下，我去换件衣服。辣椒面，你跟那送花男的见面，我也不能跟旁边当电灯泡是不是呀？那你去哪儿啊？我在墙角角待着，一旦有什么事情，我就掏出辣椒面来，然后呢，就这么抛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呦！哎呀！麦大姐，哎呀，你怎么了？哎呀呀！哎呀！哎呀，眼睛怎么了？哎呀，我的眼睛！哎呀，我的眼睛！这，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买水去，快去那边。哦，对，哎呀，哎呀，辣死我了！哎呀，我的眼睛！小心！来了！到！好点了吗？凉着说说。哎，好点了。那怎么样？睁开眼睛看看，梅大姐。我看看行吗？刚才这眼珠子好像着了火了似的。哎，来纸巾。哎呀，纸巾，这辣椒面真好使啊！这越着急越打不开呀。来，快擦擦眼睛，来擦擦。哎，这事儿闹的，没弄到坏人眼里，把我自己当坏人了。还笑是吧？这不都是为了你啊？您好，欢迎光临。你好。赵有旭，我在这儿。怎么，
我认识了，老同学。郑涛，还好你还记得，请坐。我真没想到会是你。很吃惊是吗？我们喝点什么？喝不渴。小姐，过来一下，一杯橙汁，一杯咖啡。稍等一下。好，谢谢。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你最爱喝的是橙汁。郑涛，谢谢你的事。你好，打扰一下。啊。小旭，你千万别说谢谢。二位点的饮品上齐了，请慢用。好的。我真没想到会是你，郑涛，谢谢你了。我们刚见面，千万不要说谢谢。真的，要不是你那十万块钱，可能我……小旭，别说了，别说了，千万别说这样的话。我愿意帮这个忙，我是真心实意的。小旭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我们该有10年没见面了吧？那可不。说啥呢？从高中毕业到现在。对了，郑涛，你不是去美国了吗？啊，我是去美国了，去年才回来的。哦。现在在开发区开了一家电脑公司。你变得更成熟，更漂亮了。都已经折腾老了。我比你还老。老了，我回国后的第二天就去看你，正赶上你举行婚礼。所以你就送了我一个花篮，而且上面没有名字。小旭，你知道吗？我更没有想到你结婚后会遇到那么多难以预料的事情，这对于你来说实在是太残酷了。原来你一直在我的背后偷偷地看着我。小旭，我在意你，所以才注意你。这不叫偷偷地看着你。啊，对了，郑涛，啊，怎么样？你结婚了吗？结了。啊。又离了。对不起。没事没事。我有个女儿，判给我前妻了。他们现在定居在美国。你不是一直想定居在美国吗？可你为什么又回来了呢？小旭，你不知道吗？我是因为你。上高中的时候，虽然你拒绝了我，可是在我的心里一直有你的影子，回不去，也放不掉。我现在已经有丈夫了。可他被判刑8年呢，8年。从高中毕业到现在，都10年了。8年，一眨眼就过去了。这么说，你要等他？是的，我一定要等他，一定会等他的。小旭，8年呢，这值得吗？这不是值不值得的问题，而是应该。看来我永远都登不上你的那个航班了。我们没有缘分吧？那小旭，请允许我提个不切实际的请求。什么请求？我们可以不结婚，但试着交往，做一个好朋友，做个天底下最好的男女朋友。啊，你别说了，郑涛，这是不可能的事情啊。小旭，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？哎，郑涛，我非常感谢你借给我的那10万块钱，我会很快就还给你。我明白，谢谢你。来，握个手吧。小旭，你听我说。小旭，这样至少有个人可以疼你爱你啊。
你也会有一个相对完整的家。小心小心，哎，来，哎呀，我不过来了，太困了。来，你说说会话，你这太困了。哎，来坐着，坐着。哎呀，又要干嘛？听我跟你说啊，这，哎，怎么着？追了你十年了啊，十年。嗯，你说这叫什么来着？蒋超，真是没缘分呐。嗯，什么蒋超哈？什么蒋超？郑涛。啊，郑涛，啊，郑涛。哎呀，你说这郑涛啊，你说你早十天从美国回来呀，早十天从美国，也不用，就你的结婚当天就冲进婚礼现场把你给拉走了。今天这故事不这样了，你说是不是啊？你说他这，你说他这孩子怎么这么没缘分呢？你说说，也是不行。那会儿你已经是先上车后买票，生米煮成熟饭了。你这人，我过去睡觉去了。哎，我不困，我不困。谁说你困了？我困，我明天还上班呢。哎，不是，小旭，你得让我说话。姐这毛病你知道，我今天陪你一天了，你还能不让我说话吗？我不说话，我憋死了。我跟你说，我好好说，你别生气。你跟大春离了，跟那个小伙子结婚，从此以后什么都有了，那十万块钱也就不用还了，是不是？后边的事就顺理成章了。想好了，人生大事自己想好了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你不如我。你不如我，你看看你姐夫好赖，他跟那躺着呢，他现在老老实实在那躺着呢，是不是？啊，你听我说啊，我起码我看得见，我摸得着，我有一线希望，你有吗？大春在哪儿呢？老李呢？你看不见，你摸不着，这八年你得自己熬着，想好了没有啊？啊，哎，我听见那个，郑涛对吧？郑涛对啊，郑涛，他不是说当情人吗？我看当情人没什么不好啊，挺好的，当上八年情人。起码这家里家外还能帮衬帮衬，等着过了八年。行了你，你闭上你的臭嘴吧你！我告诉你，我等大春，等大春，等大春，我就等他一辈子了。你干嘛呀你？哎呀，小心，好妹妹，你干嘛呀？干嘛呀？我就是要等你这句话，我就是要听你从心里说出这句话。我就是想知道你是真的爱大春还是假的爱大春。你要是敢跟大春离婚，我告诉你，我今天晚上我就把你踹出我们家去。我真是没见过你这种人呐。哎，现在我可以睡觉了。我真是受不了你。快走吧，睡觉去吧。弄得我一点觉都没有了，你睡吧，我走了。真没见过你这种人，文健，听见没有？没看错，好媳妇儿，能有这么个好媳妇儿，也算是有福气了。只有这会儿，这会儿才是我的人。唉，我比小旭强。你是我的人。梅大姐，你干什么去了？睡了，小旭给你买的牛奶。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，这个你别跟着，太客气了。客气什么呀？孩子睡了，给我，给我，阿姨，给。哦，不不哭，哦，宝宝不哭，哦，好孩子，慢点啊，阿姨。哎，乖。哎呀，干嘛不要啊？我给你买的。不用，你瞧你姐夫那样，喝什么呀喝？梅大姐，你说你跟我客气什么呀你？你忘了跟我一块抢蹄子吃的时候了？嗨，提那干嘛呀？你现在不情况不太好吗？再说了，你瞧你姐夫那样，我看他喝不喝的没什么区别。他还没什么反应吗？没有。梅大姐，那你天天还念没念那封信呢？念了，有时候一天我给念两遍呢，那信都让我给揉个烂了，我今晚我给抄下来了。不管怎么样，你都要天天念啊。这你放心，我绝不放弃。嗯。
丹丹。妈，小旭阿姨。哎，丹丹，哎呀，丹丹回来了，快进来，进来。小旭，那奶瓶上哪儿去了你？哟，嘿呦，这大姑娘谁呀？阿姨，她就是梅大姐的女儿丹丹。哎呦，真漂亮！说话呀，叫奶奶。奶奶好。你这去哪儿了？哎呀，梅大姐，干什么呀你？你看你天天都盼着丹丹回来。这些日你去哪儿了？你这是？啊？你说你这不急死大人呢？行了行了，梅大姐，你别生气了。你看，既然丹丹都回来了，是好事儿啊。她既然回来了，就别发火了啊，别发火。是，孩子回来了，回来就好，别冷了孩子的心。对呀，好好说啊，阿姨。妈，想你了，别哭，别哭。别哭，你爸回来了，爸爸。啊，我爸。嗯，走。我爸这是怎么了，妈？丹丹，你爸成植物人了。丹丹，爸，爸，爸，妈呀，爸，你怎么了？妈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爸，妈，我爸怎么了？你爸成植物人了，我爸怎么就成植物人了呢？你爸不成植物人能回来吗？爸，都怪你，都怪你，都怪你！听我说，丹丹，爸爸，你醒醒，我是丹丹，你就睁开眼睛，睁开眼睛看看我吧，爸，那他还能好吗？我接你爸的时候。你爸身上有一封信，医生说植物人也有奇迹能发生。我给读那封信的时候，你爸的手就动来的。那他以后还动过吗？从那以后你爸手就没再动过，就跟木头一样就这么躺了。爸爸，我是丹丹，你醒醒吧！我是丹丹，爸爸，你醒醒吧！我是丹丹，爸。我对你的爱，有人说我对你的爱是无根的草，可我还是要用我的心血来浇灌它，让爱的这棵小苗，让这棵小苗在你的心中长成大树，成为参天大树。你是我的山，我们的山，我是你。我是你的海，你给我一生的情的爱。我是丹丹爸爸，爸爸，你看看我，妈。文静，丹丹回来了，你看见了吗？就不是为了我，也不为了你妈，为了你闺女，你醒过来要喊这么叫你。爸，你醒醒吧，我是丹丹呀。别让韩总着急。爸，醒醒啊，醒醒，我给你读多少次信呢？我给你读多少次信呢？你醒过来呀你。手动了啊！你爸爸手动了，你爸爸手动了啊！你爸手动了，真的，你爸爸手动了，真的动了，你爸爸动了，爸，手，文姐，爸，文姐，你醒了吗？爸，妈妈，你醒了吗？你爸嘴动了，你爸嘴动了，妈妈，我爸醒了，别出声，别出声，你爸醒了，别出声，你爸醒了，你爸眼睛动了，你把眼睛睁开。
小山，文健，爸爸，丹丹在这儿，爸爸他醒了，爸爸，你姑娘在这儿，你看见了吗？咱们姑娘长大了，漂亮。爸，爸，您怎么了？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我也记不起来了，我就记得好像是我们在喝酒，突然间怎么就一下子掉到凉台上去了？以后的事儿我就不知道了。后来你就变成植物人了，被人扔在医院，是我妈把你带回来的，她天天给你按摩。妈妈天天给你读这封信，揉碎了她又粘起来重新读。秀玲，对不起。你说这干嘛呀？别撕！这是救命的良药，我给你留着。丹丹，奶奶呢？啊，奶奶呢？妈走了。什么时候？半年多了。给你爸。这是奶奶留下的。还有件事要处理，你现在马上需要手术，否则……我知道，我很可能在手术台上就下不来了，所以这件事我更要处理一下。快点，拿纸和笔来。给。检察官，关于王大春抢劫的事，我做了伪证。
娘，我把小旭叫来，让他喊你一声娘。娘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还不让叫？你不是盼他叫你一声娘吗？我现在就去找他。娘，我去找他。我不要，不要，阿姨。干娘，阿姨，你看小王子看你来了。干娘，你出来。啊，快出来。干什么呀，大春？大春，干什么呀？啊，过来。阿姨还在病床上呢，这是干什么呀？啊，大春，你这是。你这是干什么呀？签字。签什么字啊？我要跟你离婚。啊？干娘，我来晚了，晚了。干娘，我想。干娘不说了，你想说什么我都知道。大春和小旭你就交给我吧，干娘。大春以后给我开车，小旭是个人才，到我们公司当部门经理。他们暂时先住在我那栋别墅里，就住在您住的那个房间，行不行？干娘，我回来晚了，您什么都不要想，您好好养病，我会常来看您的。干娘，妻儿子，娘，娘，她是我亲娘。你不成，你是世界上